我过去在日本讲经，劝导日本的金宗同学，那我们都是学净土的，都是慧远大师、善导大师一模相承。日本净土宗很多，信徒很多，寺庙很多，我劝他们要互相赞叹，要互相尊重，要互助合作，净土宗才能兴旺起来。如果你说你的净土宗真的，他那个净土宗是假的，我这里能往生，他不能往生，彼此都这样汇报，谁相信？让心中产生怀疑啊，这么多宗派哪个是真的？这么多道场哪一个是靠得住的？到最后怎么样？不来了，都靠不住，你们都是自赞回答。佛法就灭了。那我劝他们，我们都是释迦牟尼佛的弟子，同学一个宗派，那就是亲兄弟，亲兄弟怎么可以互相汇报？亲兄弟怎么可以不能够不常往来？那为什么真信徒真供养？错了。那所以同一个宗派，不同的寺院庵堂，知道一家人，决定不能汇报。啊，那么不是我们宗派的，我们对待禅宗、对待密宗、对待律宗、啊，对待天台宗、对待华严宗、对待法相，这通通都是释迦牟尼佛传的。啊，不是跟我们学一个宗派，咱们堂兄弟啊，这要知道啊，我们是一家人啊，怎么可以汇报？再扩大这个世间不同的宗教，只要它是正教正法，它不是邪教，它是正教，那就是我们的表兄弟呀，不可以汇报啊！啊，对基督教不能汇报，对伊斯兰教、对犹太教，甚至对新兴起来的摩门教，都不可以汇报，都要称赞。世界宗教是一家，社会冲突可以化解了，世界和平，地球的盛世可以实现了。如果互相汇报、互相吵架，会引起互相斗争、互相战争，那就社会就乱了，世界就毁灭了。我们起心动念多么重要啊！不能不知道，不能不谨慎，特别是这一部经《无量寿经》，世尊常说的是善顺序啊，都是一身口意这样排练的啊，身三口四意三，唯独本经
不是这个派理。啊，本经是把口业摆在第一，身业摆在第二，意业摆在第三。这个排列顺序不一样，意思就不相同啊。佛为什么这么排？口业最容易犯，把它排在第一。啊，你看身三，意三，口四。对口业的防范特别重视，善护口业，不积他过，你做到没有？啊，不可以说别人的过失。海贤老和尚做到了，一生没有说人过失，没有瞧不起任何人，对人都真诚、谦虚、恭敬，这是佛的教诲啊！啊，口业不妄语，不说假话，不念事，不挑拨是非，不欺语，其实花言巧语欺骗众生。不倭寇，倭寇说话很难听。第一个把口业摆在前面了，决定不能回返。第二个身业，不杀生，不偷盗，不邪淫。意业，不贪，不嗔，不痴。这是身业。啊，是善业，是佛法的根本解，大乘展开，把十善展开，八万四千细行啊，八万四千法门从哪来的？都从十善来的。小乘三千威仪，也是十善展开的啊，归纳起来十条，怎么能不收？所以起心动念，言语造作，缓一缓，不要太快啊，想一想有没有违背十善业啊，不违背十善业的可以说可以行，与十善要是违背了，决定不能说，决定不能行，这叫持戒啊，我看持戒持的最好的最佳的榜样海贤老和尚啊，海清和尚、老德和尚都做得好，十善在他们身上做到家了，那个碟要多看，永思集要多读啊，慢慢我们就学会了啊，这样在生活当中工作待人接物都能积无量功德啊，如果你不懂常常犯，那就造无量罪业跟我们的关系太密切了，不可以不知道。下面楞注上这个话，如来懂得，如来在这一愿上说这两种人不能往生，用意到底何在啊，无力谤法，是因为这两种这个罪两种罪太重了啊，造作的人如果不知道忏悔，不知道念佛求生净土，必定堕阿鼻地狱。阿鼻地狱进去很容易，出来很难，太难太难啊！如来这个一致之意就是劝人要谨慎，不要去犯
啊，论中复云：“此愚痴人。”啊，这个“生”字是个错字，啊，应该把它圈掉。啊，“此愚痴人，既生诽谤，安有愿生佛陀之理？”没这个道理啊。是故啊，经云：“无逆谤法，不得往生。”啊，佛说的也不错。至于观经书，在写弥陀悲怨无尽，啊，这善道大师所说的。善道大师，阿弥陀佛再来。善导的话就是阿弥陀佛自己说的啊，真的四十八愿慈悲度众达到极处啊，啊，太慈悲了啊，这样重罪的人只要肯忏悔，真诚忏悔，后不再造，幸愿持名，通通能往生。这个话理上讲得通啊！啊，事实上我们想，弥陀慈父慈悲到基础，一定能做到无逆谤法，果能。临终念佛，世皆忏悔发心，如是之人是意义中也难也耳，故佛慈名仍然是受，佛还是接受啊。但这种人很少，造作这种恶业临终忏悔回头不容易啊，真能够临命终时忏除业障，佛接受。我们知道慈悲到基础啊，希望人造作罪业的人在临终一口气还没断，他还有救啊，那一口气断了就没救了啊。这说明临终助念的有好处啊，助念还是必要的。真正有把握可以不需要不作念啊，没有把握的人作念还是管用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